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带大家真正的中国。今天是2024年11月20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胡聊胡适、胡指、胡 A， 还有胡一金老师。今天这个胡适走的还是不错的，就低开高走。沪指涨了 0.66%， 深成指涨了 0.78%， 创业板指数涨 0.5%， 北证50涨 3%， 但是成交量还是萎缩只有16500亿，虽然比昨天多那么一点，但是跟以往比已经少了很多。也可以看出来这个成交量是逐步的在下滑恐怕要不了多少天这成交量就跌到15000亿以下。今天上涨的个股还是比较多的，是普涨局4500多只股票上涨，涨停的也不少100多只也就是那个题材股垃圾股、妖股全面活跃。那今天这个胡适这个走势多少要受这个现任村长的这个讲话的影响。在这个国际金融领袖投资峰会这个会上现任村长他说证监会稳步推进公募基金行业费率改革，大力发展权益类基金，特别是指数化投资、权益类 ETF 规模。然后说短期投资我们都是欢迎的，但现在市场上更需要把长期资金入市的堵点打通。这个村长就明确的说本来我们以前表达都是希望什么耐心资本，对吧？价值投资、长线投资，咱们说的更多的都是这个，尤其是官方表态。但这次这个村长说的不一样了，他说长期投资、短期投资我们都是欢迎的。那言下之意就是现在对炒作是一种欢迎态度。你看这个表述不一样所以这两天这个胡适妖股又开始飙上了。还有一个就是前村长这几天在一个论坛上说咱们胡适3000年对应的是市值多少，对吧？4000年对应的市值是130万亿，超过 GDP。 言下之意就是这么高的市值以我们目前这个 GDP 撑不起，所以说4000年太高，甚至目前3000多点这个位置都比较高。那昨天节目也介绍了跟大家看了，大家各自理解。今天这个声望宏源研报隔空回应前村长的说法。近日证监会原主席言论刷屏，引发整个市场的关注。不过不少专业人士提出了不同的意见。关于中国股市市值占 GDP 比重的问题，声望宏源发布的研报显示，以11月18日的数据为样本， A 股总市值目前 GDP 比重占为 76%， 而美国为 285%， 德国为 255%， 东亚的日本和韩国分别为 162% 和 92%， 走出大牛市的印度高达 394%。 相比而言，目前 A 股市值占 GDP 比重与全球主要国家相比一位。回顾历史， A 股市值占 GDP 比重最高出现在2007年大牛市时期，最高超过 160%， 最低则出现在2005年牛市前夕，占比不足 20%。 历史上股神巴菲特常用的宏观经济指标之一，巴菲特指标，也就是股市总市值与国内生产总值 GDP 的比率，用来评估股市整体估值水平。巴菲特曾表示，当该比率在 70%到 80% 之间时，股市估值较为合理，超过 100% 时谨慎对待，超过 120% 可能处于泡沫区域。这是股神巴菲特的指标。那前村长说的就是股神巴菲特的指标。所以你现在3400点还高了，4000年那就太高了这个昨天我在节目也说了，我对这个前村长这个说法我觉得值得商榷。就是说这个市场好不好，不能光看这个股市的市值占 GDP 比例，这么看叫刻舟求剑。为什么呢？因为你这个资本市场这个主体就是上市公司都是垃圾公司，都是欺诈上市，都是财务造假，你那个占 GDP 比重再低那个也不行。而如果你的公司都像那个英伟达，都像苹果，甚至说不好听一点吧，你就都像茅台也行，那你市值就是占 200% 也没毛病，对吧？就是说你还得看那个你上市公司质量、质地，它真正的内在的能够产生利润、回血，对吧？造血功能，它能真的给这个投资人带来回报，或者你的这个上市公司成长性非常好。所以我们不能机械的看巴菲特那个指标你还得因地制宜，对吧？还得看上市公司质量。但是赌徒都是不听劝的。前村长说这样的话还遭到很多人的抵制。我认为从积极意义上来说，村长说的没错他提醒风险提示我记得以前央行一个副行长吧，还是行长，人家也是提示风险，对吧？这个利息超过多少6%还是几%，那就是诈骗呢。这是央行行长说的，多少人不听呢？嗤之以鼻。结果后面什么信托暴雷、财富公司暴雷、什么 P2P 暴雷，你有多少人听那个行长说的话，对吧？
行长说话都没人听，都嗤之以鼻。那这一次啊，前村长说3400点太高了，4000点的那简直不难以想象。还有很多赌徒啊，梦想着到4000点，如果到不了，回头再接着回来再骂。对这个散户来说啊，一天不亏就慌得很。哎，挣个3瓜2枣的，马上喜形于色。小散户啊，在这一轮啊，这个震荡，这个所谓的叫什么疯牛，这个市场里面回本清仓，一旦他空仓啊，他好像每天就失去了这个什么东西，像丢了魂一样，整天无精打采的，失魂落魄啊，实在忍不住啊，忍了几天，然后又重新杀入股市，一进去啊，立马被套10几个点，然后来了精神抖擞啊，找到感觉了，是这个味儿，套习惯了啊，不套不舒服。沪深两市啊，连续24个交易日成交量突破1.5万亿，这里面主要是那些游资啊，还有这个炒垃圾股的。现在有这个现任村长的加持啊，欢迎短期资金。那接下来恐怕啊，这个炒的这个会越来越热闹啊，越来越这个火热啊。但是啊，说了1000到1万啊，还是看谁跑得快，手脚麻利啊，对吧？炒这种妖股啊、垃圾股、充足股会慢一点，胳膊折腿。这个大家一定要记住了啊！现在炒垃圾股一定是折胳膊折腿，就是你一定要出来，亏多少钱都得出来。为什么呢？这些垃圾股最终是要退市的，它跟以前逻辑不一样。以前你炒垃圾股被赔了，你可以在这里装死，那说不定过2年3年风水轮流转，垃圾股又换个概念，对吧？又要爆发2次这个青春了，哎，你就解套了。但现在不行了，现在它真的是要退市啊！我们再看这新闻啊，财联社报道说，今年前10个月，证监会打击物造假，共罚没金额110亿元。大家知道为什么咱们前10个月这个非税收入增长15%吧？这里面就有证监会的功劳啊！证监会罚款就罚了110亿。有很多散户啊，这一轮恐怕还在赔钱，或者说今年啊还在赔钱。这个经济观察报报道啊，还有私募产品仍未回本，未能抓住本轮行情，这些私募产品年内失忆。自924行情启动以来， A 股市场反弹，多数私募主观产品收复年内失地，扭亏为盈。就是今年啊，它是扭亏为盈，但仍有小部分产品未能抓住这波行情，导致年内仍处于亏损状态，甚至有产品亏损超30%。经济观察报根据一家第三方代销机构的数据统计发现，截至11月15日，有业绩展示的1134只主观股票多头策略产品年内平均收益为19%。也就是说啊，这个私募啊，今年从年初到现在，有很多已经达到了20%的收益，其中有4只产品年内亏损30%以上，14只产品年内亏损20%以上。也就是作为散户啊，今年如果还是亏钱的，也没什么丢人的，这些私募也在亏钱，那公募基金亏钱的更正常。我们再看看这个央视财经报道啊，说新一轮油价调整搁浅，油价本轮不调整。你说临时变卦，说话不算数了，国际油价下调啊，本来国内要联调机制啊，联动啊也要下调，这次直接就不调了。据国家发改委价格监测中心监测，本轮成品油调价周期内11月6号到11月19号，国际油价小幅下降。记者今天从国家发改委了解到，按现行国内成品油价格机制测算，本轮成品油调整周期内调价金额每吨不足50元。本次汽柴油价格不做调整，未调金额纳入下次调整时累加或冲抵。你下次再调整，关键人家现在油加完了已经，你说这叫什么事？韭菜老是抱怨啊，咱这个油价跟涨不跟跌，胡适呢是跟跌不跟涨。正好反过来，我们看一看啊，有一个伊朗的一个美女博主啊，她说的中国的油价和他们伊朗的油价有什么区别？大家看视频啊。这油有点太贵了，要是在伊朗，我们真受不了了。家人们，今天呢，我就来到中国的加油站。之前你们特别好奇我们伊朗的加油多少钱，1升油2毛钱。那么今天呢，我来到中国的加油站，给大家看一下啊。我今天特别吃惊，为什么呢？因为在中国，如果你要加油加满了，要花500块钱。我的天哪，你知道是什么概念吗？在伊朗，你花500块钱就是相当于能加油加2吨油。我的天哪，不可思议了！一个月60升油吗？我花500块钱就可以泡2年，所以有点心疼你们，这油有点太贵了。你们看，刚刚我朋友加油430块人民币，400多块钱，相当于伊朗的
4800万里啊！我的天哪！要是在伊朗，我们真受不了了。在伊朗，我们有时候还闹说，哎，伊朗的油太贵了，都一升有2毛钱，还不算啥，都几乎跟免费是一样的。真心疼你们呢！我这次来中国，真正感受到这个汽油这么贵的这种感觉。我每次只要说这个伊朗汽油的话题，好多人在评论里说，哎呀，艾丽亚能不能上个链接卖伊朗的汽油？我才发现为什么你们要这么说。我要是有这个可能性，我真的愿意做。这样的话，我不就发财吗？你想一想，伊朗的油2毛钱一升，中国的油要8块多。我刚才大概算了一下啊，伊朗的汽油比中国要便宜40倍。你们不是一升有8块多吗？那我就卖给你们2块，行不行？你们说行不行？在评论里告诉我一下呗。我是来自于美丽伊朗的波斯艾丽，记得关注我呀，再见。记得点赞关注哦。伊朗的油价只有2毛钱，咱们这加1箱油，合着能顶上伊朗加2吨油。不是，咱们这么说啊，捋一捋，那就是伊朗它产油国，它有油，那油也得提炼呢。你把油从地里面抽出来，你也炼油厂要炼呢，这玩意儿不都有成本吗？增值税各种税，它怎么能还能那么便宜呢？不可思议啊，差了几十倍啊！啊，说到这个物价啊，我们要说一说这个薇薇老师。最近薇薇老师啊，在这个叫什么？这就是中国的节目中，薇薇老师说啊，特朗普现在主要解决的应该是美国的经济问题、通货膨胀问题，所以他必须请求中国跟他合作。就是你有没有发现，薇薇老师说话他特别胀气，就是他不动声色的用了个请求。哎，即便美国真的需要跟中国合作，你也没有必要用请求啊，就好像求着你不合作就不行，那他就完蛋了。把一个正常的商业贸易，他非要搞成一个请求，那就还是那种思维啊，就是不是你跪着就是我跪着，反正2个人都跪一个，他就没有那种平等的啊这种观念。那不是我求你，就是你求我。所以说这种人的这个他的一些理念啊，就深入骨髓。他后面还有啊，他说否则是没有办法。但是特朗普现在还要进行贸易战，要增加关税60%，而美国的通胀不知道几了。一个简单的细节就能看出来，通过一个简单细节就能看出问题。什么简单细节呢？他说过去纽约的典型美国中产吃麦当劳是不用考虑的，但现在一个麦当劳巨无霸套餐是15美元，现在据说又涨了，一般中产吃的时候也要考虑一下，这是一个很大的变化。美国中产啊吃麦当劳都嫌贵了，这给我的感觉美国现在又是民不聊生啊。麦当劳不是美国是最简单的最普通的食品吗？怎么美国人吃不起？那吃什么？中产吃不起啊？怎么就是薇薇老师不制造点这个耸人惊闻的这个新闻，他这节目就做不下去是吗？美国中产嫌麦当劳的贵，那美国中产吃啥？那美国人生活水平是直线下降是吗？也有很多人在挨饿是吗？大家看视频啊。我一直说他对一些问题看得还蛮准的，但是呢，从中国人角度来说呢，他这个解决问题方法不对。他现在主要解决是美国的经济问题、通货膨胀问题，所以我个人认为他必须请求中国跟他合作，否则是没有办法的。当然现在讲的还是要进行这个贸易战，要增加关税60%，那通货膨胀不知道到几了。就在纽约，现在过去一个典型的美国中产吃麦当劳是不用考虑的，那现在麦当劳他们说贵了，要考虑一下了。在3-4个月前了，一个 Big Mac 这个套餐是15美元，现在据说又涨了，所以就是一般中产吃他也要考虑一下，这个是很大的变化，这种细节就看得出来了。麦当劳、肯德基是一种标准化产品，甚至它就是美国文化一个标志。就美国人有钱没钱都吃这玩意儿，大家可以看这个图片就知道了。上至首富，还有总统，对吧？下至大街上流浪汉都在吃麦当劳。怎么美国中产吃不起麦当劳呢？语不惊人死不休啊！实际上啊，他这个是我看了一下，我在网上找了一些新闻，他这好像来源于这个《新京报》啊，他在美国的采访，美国大选期间，《新京报》搞了一个采访美国街头的这个民众啊，美国民众啊抱怨这个物价上涨、通胀，说麦当劳都快吃不起了。到了薇薇老师这儿，变成美国中产嫌麦当劳贵，吃不起。怪不得啊，这个清产是遥遥领先，他都能说出口。最后我们再看看这个胡锡进老师，胡锡进老师现在啊，很显然在小心翼翼，在试探，他知道啊，稍不留神恐怕就这个重蹈啊他的老朋友加藤老师的覆辙，保不齐1年之内都不能说话。所以他现在说话小心翼翼啊，他现在一天啊就发1个微博，有的啥不发，完了说的都是些无关痛痒的。他今天啊又批
评论俄乌战争，主要是评论拜登允许乌克兰用美国的武器袭击俄罗斯本土。胡锡进老师搬了一大堆的观点报道，最后他说可以肯定的是，美国和欧洲都不想引发第3次世界大战以及俄罗斯的核报复，但他们又想试探普京的忍耐程度。而现在的大形势对乌克兰不利，主要是特朗普对支援乌克兰的兴趣明显不及拜登政府。对特朗普有重大影响力的马斯克几天前还在自己的 X 账号上发文讽刺了泽连斯基。另外，据西方媒体报道，在最新的一项民调中，有 52% 的乌克兰人希望尽快结束俄罗斯的战争，希望战斗下去直至胜利的只有 38%。 这种情况与美国未来支持的不确定性和乌克兰近期受到的战场压力大概都有关系。通过胡锡进老师这个对俄乌战争的这个评价基本上可以判断出胡锡进老师他不仅已经回本了，他在胡适应该是赚了钱，因为只有胡锡进老师赚了钱之后或者他的亏损减少，他的发言就会失去更多的人性，或者是产生的人性就更加减少。乌克兰现在在库尔斯克，他说现在形势对乌克兰不利，搞不懂胡锡进老师是怎么得出这个结论的。按照胡锡进老师这个说法，似乎不是乌克兰人在反侵略，而是俄罗斯人在反侵略，俄罗斯人在乌克兰的领土上反侵略，对吧？不是俄罗斯人在乌克兰抢劫，是乌克兰在美国的授意之下在俄罗斯抢劫。以往每次胡锡进发表这样的言论的时候，都是胡锡进亏损减少的时候，有点得意忘形我记得胡锡进曾经论证了一下乌克兰反抗俄罗斯的侵略和中国的抗击日本军国主义的侵略两个不是一码事，所以只能怀疑胡锡进老师恐怕最近在胡适小有收获，有点得意忘形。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